小猴子，我在这里，拨浪鼓摇一摇。你见过爹爹了？爹爹哪里去了？好可怕，大家围着我，他们都说是爹爹把村子里的人带去给妖怪吃了。骗我，我才不信。
猴子，我在这里。拨浪鼓摇一摇。爹爹说，风沙散了，病就能好。哎，一看你就是外乡人，别皱着眉头，这里可好玩了。有躲在石头里的老爷爷，有在村子里偷酒喝的猪，还有在井底的……不告诉你，你。Thank you.
喷上。咦，好厉害！你怎么知道我在这里？这个地方只有我和爹爹知道，嘿嘿。偷偷告诉你，有个帮我治病的好朋友，就住在下面。唉，好久没来，也不知他自个儿的伤养好了没有。敢顶虎先锋名号，接着做那黄风怪的手下，兄弟又如何？老子早晚要报这个仇。那小孩的爹逃了，正愁没人送吃的来。